再来看到儿子缺钱，打电话给爸爸想周转，结果也是诈骗。日前新北市警方接获通报，有男子要汇款38万元给儿子，他向行员表示儿子要买电脑设备，急需用钱，但行员一看觉得有意，因为爸爸跟儿子怎么会才互相加 LINE 为好友没有几天呢？进一步的询问，男子说几天前在家里接到了儿子的来电，说手机坏掉了，要他重新加另外一个 LINE 的账号。远景一听就惊觉不对劲了，才发现这是一场 AI 模拟人生的骗局。远景快步走进银行，因为有名男子准备汇出38万元。汇了吗？还没。惊觉有意把这笔钱半路拦截，但男子却说这钱是要给儿子买电脑设备。那儿子是前天才加赖的。听到儿子跟爸爸前几天才互加赖好友，行员觉得很奇怪，这时远景立刻拨通电话，对方报上的姓名、身份证字号都正确，但问到在哪工作这一题，吓扛了。你儿子在台北中山区上班吗？不是啊。比对资料，远景确认是诈骗，但男子还是不相信，直到要求电话中的这位假儿子开视讯，结果对方马上挂掉电话，这时他才知道自己掉入骗局。声音确实是我儿子。原来男子说日前在家中接到电话，对方声音跟自己的儿子一模一样，说自己手机坏了，要求重新加赖，随后就说要买电脑设备，要求帮忙汇款38万元，更提醒如果行员问起就说是货款。结果男子爱子心切，一口答应，没想到到头来却是场骗局。诈骗集团疑似利用 AI 变身，谎称为被害人儿子，远景当机立断回拨电话询问各项细节，并协同被害人拨打视讯电话，果然发现破绽百出。 AI 模拟人生变成诈骗手段，嫌犯当起假儿子找爸爸讨钱，索性被警方识破，成功阻诈，才没让辛苦钱掉进诈骗集团手里。记者彭宇角、穆雨欣报道。